好，那这一堂课我们真的要回到几率统计哈，所以呢，我们上次应该是看到几率的概念的前半部已经讲完了啊。那上次看到的内容呢是什么呢？回顾一下哈，样本空间对吧？事件啊，几率的诠释方法啊，有个人方式、相对平均方式、古典方式 ，OK。再来几率的公理。哦、我们上次有请各位去证明几题题目，对吧？好、哦，那我们虽然已经给各位答案了，但是我们还希望各位自己能够做一遍啊、哦。那几率的模型哦，那就是我把那个几率值给指定了、哦、那整个样本空间的整个几率值加起来一定要是一。那这时候呢，我们就有用 R 的几率。R 的一些函数来做练习，对不对啊？那用 sample 啊，还记得 sample 这个函数吗？啊 ，sample 这个函数，记得要设 replace 等于 true 啊，或等于 t 啊，在 R 里面 t 就是 true 啊啊，所以如果我直接等于 t 的话，或直接写 t， 没有写 replace， 直接写 t 用，因为它是第预设的第三个参数啊，所以也可以啊。啊所以这样子做的话，你如果看到它会做抽样的动作哦，那你可以抽，甚至你想抽正反，那你就先把它做成一个集合，就可以去抽正反啊，做成一个应该算是向量吧，不只是集合，因为集合是没顺序的，向量是有顺序的啊，做成一个向量。然后呢，如果你要指定它的几率，还可以在第四个参数里面指定啊，这是可以的。那后来呢，我们就出了一题，对不对？请各位做，如果班上有59个人，你看你跟谁最有缘啊、请你做出那个问题，就把做啊、那你做出来可能会像这样，那你可以用目测了哦。如果明显的话，用目测就知道说应该这一条最高啊、这一条最高，刚开始几号就好。好，那另外我们还做了一些事情，就是感受中央极限定理、哦、我们一样用 sample 掷、哦、骰子掷三次，分别是 s y z， 应该不是三次，是三万次、哦、因为每一个 s 是一万次、哦、y 是一万次， z 是一万次。那掷完之后的话，统计图，但是 s 的话，其实它就会很平均啦、啊哦，就是值会很平均，那 y 也会很平均 ，z 也会很平均，那。当然还是会有一点高低，但是 S 加 Y 呢，你就会发现它的图就不是很平均的，它会是一个三型的东西、啊、那 S 加 Y 加 Z， 你会发现它那个三型更明显，会长像这个样子、啊、那这个就是中央极限定理、啊、因为你把好几个拿来做平均，我们这里其实没有做到平均，我们只做加法，那加法它就已经会这样，平均当然会像这样，只是平均的话会缩回去，就是会比较标准化一点，对，因为它都除了一个嘛，除以这个例子就除以三，那它就这边会缩三倍，那大概是这样，所以你可以看到 ，OK， 如果我们今天把三个独立的同样分布的随机变数的样本给加起来。它会变成常态分布，可是还不是很常态，因为只有三个。如果你把20个加起来做平均，它会非常常态、哦、那就我们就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就认为说，那它就是常态了。那当我认为它就是常态的时候，会怎么样呢？我们就可以用常态分布来估计，说那它落在什么范围的区间的几率有多少？这就是后面做估计和检定的时候要用，所以我们现在已经讲到统计，中央极限定理一旦出来，就开始进入统计。好，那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进一步的几个几率的基本法则。那第一个几率的基本法则是条件几率 ，OK。那什么是条件几率呢？就是在某个事件已经确定出现的情况之下，另外一个事件出现的几率。这要怎么讲？
比如说掷骰子好了，我已经知道出现的是偶数点，那三点出现的几率有多少？我已经知道出现的是偶数点，那三点出现的几率有多少？零嘛，对不对？因为既然是偶数点，就不可能出现三点。那四点出现的几率会变三分之一，对不对？啊，应该是三分之一。如果那个骰子很公平的话，应该是三分之一的。所以这就是条件几率，就是说已经某个事件出现的情况之下，另外一个事件出现几率。OK， 那如果说已经知道出现的是偶数点，那小于三的几率是多少？感觉也是三分之一，因为小于三只有一二，那所以三分之一小于等于四哎，三分之二，应该是感觉是这样哈。好，所以这就是条件几率哈，条件几率啊。所以我们说 ，OK， P of 三点 over 偶数，那是多少呢？应该是，感觉应该是三分之一了。那 P of 不大于三点 over 偶数，那应该不大于三点，那就是一二点，一二点，那在偶数里面，那应该一二只有一个，哦 ，P of 三点 over 偶数应该是零，对哈。那 P of 不大于三点应该是三分之一哦，因为二是偶数啊，那如这里就有了条件几率之后，我们就可以定义一个东西叫做独立事件。什么叫独立事件呢？就这两个事情之间不会几率不会互相影响，一件事情出现不会影响说另外一件事情的几率改变。这叫独立事件。那什么样子的描述这个独立事件呢？就是 P of A 交集 B 等于 P of A 乘 P of B， 我们就称它为独立事件。那 A 交集 B 会是 P of A 乘 P of B 呢？啊，那这种是一个规定哦，所以这叫定义。定义，上我微积分的同学应该都很清楚，对。定义是不用证明，定理才要证明。定义就是我定义某个符号，规定而已。规定这个符号代表这个意义。所以我们现在说，规定所谓的独立事件的意思，就是它满足这一个公式，不满足这个公式的就不是独立事件。就这样，那两个事件就不是互相独立。所以，我们在做什么事情？我们再把一个自然语言的陈述转成用数学的定义方式，这就是数学家常用的手法。OK， 自然语言的陈述转成数学的定义方式，那这样子的话，它的基础就会坚固。什么叫坚固呢？就是它很清楚可以算，很清楚可以算的，对数学家来讲就是坚固的。但是其实这个跟我们做程式的人也很有关。对，做程式的人，什么叫做很清楚坚固？就是你那个事情已经可以写成程式了，就很清楚坚固。做程式的人想法通常这样。那如果你写不出程式，就代表说对那个问题搞不清楚。一旦你可以写成程式，哇，你问题搞清楚。所以你要写程式的第一步，绝对不是直接去写程式。第一步应该干嘛？第一步是把问题搞清楚。对，你一定要把问题搞清楚，你清楚到很清楚的时候，你才有办法开始写程式。那所以各位不要那个上程式课的时候碰到一个问题，马上就是啪就拼命写的。当然有些人可以这样啊。因为经验丰富嘛，他看到某一个问题，他已经反射动作就知道说他应该怎么做。但是一般你刚学没有那么强，而且对于复杂的问题，就算很强的人也做不到。所以你一开始要做的是什么？先清楚的定义问题，
然后接下来呢，如果那个问题更复杂，你要先做使用者分析，然后再需求分析，然后再做系统分析。做完系统分析之后呢，再做系统设计。系统设计还不是写程式哦，系统设计只是说把细部的那些细节都想得很清楚写下来。OK， 写完了之后呢，做什么事情？系统设计其实设计出来会设计出什么东西啊？流程图是其中之一，还有可能是什么？使用者界面也有可能啊，但是使用者界面通常在使用者分析的时候就会做了，就是需求分析的时候可能就会做了。好，那还有什么？使用者界面通常至少到系统分析通常就一定会做，但是什么时候我们的系统设计到底设计输出什么？各位上资料结构了吗？正在上。演算法呢？还没。啊，演算法上完了。OK， 好。演算法应该还没了哈。那资料结构跟演算法，是两个不同的观点啊。那如果你上了资料结构，它是从资料怎么安排的角度去看一件事情，但资料结构跟演算法是一体的两面。所以呢，你之后会上演算法的时候，他就会教你写一种虚拟码。什么叫虚拟码？就是用白话，把你要怎么做一个程式的步骤，用白话写出来。对，譬如说我要写一个演算法，它能够判断某个数是不是质数，那我就说 OK， 我已经想得很清楚了，反正不能被。就是说只能被一和自己整除的数就是质数啊，对于整数而言啊，只能被一和自己整除的数就是质数。那我们就写一个演算法说，好，那既然这样，我就从二到 n 减一都去跟那个 n 除除看，如果都没有人可以把它除尽，那它应该就是质数。OK， 那你把这段话呢？写下来，其实就基本上是演算法，但是演算法通常会更有结构一点。你会说，for i 等于二 to n， 对不对？这就变得有点像程式了。然后呢 ，if n percent i 等于等于零 ，percent 就是那个取一数嘛，哈。if n 对 i 取一数等于等于零，那就回答不是质数。else 就是如果都做完了一遍啊，最后 return 质数 ，OK， 所以这就是演算法哦。那想到这种程度就是清楚，啊，没想到这种程度就是你会不知道怎么样下手写程式 ，OK， 那这个是一个又岔开话题哦，就是反正我的课往往会这样，就是。串来串去，好，那所以呢，回到数学来，数学家认为清楚的事情就是，当你把自然语言翻译成数学语言，啊，然后那些数学语言呢，它定义得很清楚，接下来你就可以用这些定义很清楚的数学语言，去推论出某些原本你不知道的事情，那就是定理，然后再推论出这些定理之后呢？它就可以从一个原本很小的公理体系建构出一个相对大很多的数学体系，那这个数学体系在很多应用上面你就可以说 OK， 如果满足这些公理的话，我就可以这样用。好，那这也是为什么刚刚我们所讲的那个马克思威的那些东西，就是数学家的观点，那为什么马克思威从热力学、流体力学进去，却把那些数学用到了电磁学上面？但数学家不想要被绑住，他不想要被应用绑住，所以你看他们教课的时候很少一直在提应用，
但是这样会造成不清楚，所以反过来我们是一直在提应用，从刚开始上课到今天为止，我不知道到底 提过了多少次掷骰子，还有丢铜板。为什么我们一直在掷骰子和丢铜板？因为要让各位有实际的感觉，但是你要小心一件事，因为会越来越抽象。如果你现在一直盯着你的电脑荧幕，那之后你就会发现，在某一段之后，你再也听不懂。好，所以请各位小心啊。好，那我是非常觉得说，在各位上课的时候，其实你如果稍微专心一下，对你来讲是比较省时间。为什么呢？因为你上课的时候盯着电脑荧幕，那回去的时候呢，你就发现说，哎，那些我不没听过，那没听过呢，你在考试的时候呢，你就反而得花时间去准备。那你上课已经听完，你回去其实不太需要做太多的准备 ，OK， 那你的认知也会比较深入。那这些课本已经写过的内容哦，那各位最好是在上课的时候就了解啊，否则的话你回去自己念，然后再来问我，当然是 OK， 我会回答你，但是这样就代表说我比较希望是你上课的时候听到不懂马上问。马上举手，我会立刻尽可能的快速中断来让你问。啊，那回到这个啊，回到几率的世界。那什么是两个事件不独立啊？如果既然我们定义了什么叫独立，那不符合这个条件就不独立了。那什么情况会不独立呢？我们看一个例子啊。A 等于偶数和 B 等于三点，这两个事件独不独立？独立吗？答案是不独立。为什么呢？你看 P of A 是多少？ P of A 偶数不是246吗？那不是六分之三吗？好， P of B 呢？三点，那不是六分之一吗？好，因为1、2、3、4、5、6 OK， 所以六个里面只有一个就是六分之一啊。那 P of A 交集 B 呢？A 跟 B 有交集吗？偶数跟三点没交集啊，三点是奇数吧。所以既然偶数跟三点没交集， P of A 交集 B 就是 P of 空集合。P of 空集合的几率是多少？零嘛。P of 空集合的几率既然是零，那也就是 P of A 交集 B 的几率是零。P of A 交集 B 的几率是零，但是 P of A 乘 P of B 呢？是六分之三乘以六分之一嘛，哎，六分之三乘以六分之一，对哈，那六分之三就是二分之一啊，所以我这边直接写成二分之一哈，那二分之一乘以六分之一呢，就是十二分之一。这个 P of A 乘 P of B 跟 P of A 交集 B 有一样吗？没有，因为一个是十二分之一，一个是零，所以它有独立吗？没有，它没有独立。我们考试也很可能会这样考，对。这个是很好的考题啊！我给你两个事件，请问你它是不是独立，请证明。好，那你怎么证明？你就证明说 P of A 交集 B 的几率是多少 ，P of A 乘 P of B 的几率是多少？两个算出来如果一样，就证明完毕。好，这样清楚吗？这一题，字会不会太小？字如果太小一点，跟我讲一下。好，这样够大，应该够大。好，这一题稍微想想。好，那现在再问各位一个问题哦。如果 A 是偶数，那 B 是两点，请问这两个事件有没有独立？现在就写好不好？现在就写，上社团马上把你的答案写下来。P A 是偶数 ，B 是两点，好，立刻写下来啊。
来，我们马上出一题。好，题目再讲一次。啊 ，A 是偶数 ，B 是两点，请问他们有没有独立？10月2号。题题一啊。掷骰子了哈，掷骰子 ，A 代表偶数事件 ，B 代表两点的事件。问请证明啊、哦好 ，OK， 我们出上去了、哦、那各位可以马上，也不一定要写网字了、哦、你就直接打在上面，告诉我为什么，好吧？直接用回音讯息打在上面，告诉我为什么。好，我们希望各位，反正这种作业都是这样，越早交的话，我们会尽量给早的人，而且正确的人哦。但早交错误就不算了。早教只有正确的人、啊、是分数会比较高、哦啊、早教、欸、晚教的话呢可能我们就没有加分机会，我们会通常会对早教的做加分，早教又正确，那抢头香的当然是最好。好好